今天一个老太拿过来一个花瓶的按键机，我操，还有这故障！你看我干不干，你就完了。先给你干开。我操，还挺紧。你看我不给你掰开，就这的问题了。你看我给你干紧烙铁就搞定了。然后你看我单身23年的手速给装好。搞定。搞啊！天下万里毛手机。哎，金大哥。